评价：谢老板第一搭这个造型，普公是从3张纸钞中丢出一袋钱，然后撒出3叠钞票和一些硬币，爆炸之后会有纸钞洒落的动画。这个特效做得很细节，完全赢过目前其他造型。然后大招就丢出2个眼睛，这是一个造型很特别的地方。其他造型都是丢头，就他丢眼睛，我觉得这应该也是值得加分的。然后抓到人就会爆炸，然后出现一些烟雾，和掉一些钱。摄影动画，谢老板转一圈钱撒在空中，一个一个捡起来，然后拿着钱先举高看着他。再面动画，谢老板被美味蟹堡吓到，我不知道是怎样。像这个美味蟹堡看起来一点都不像美味蟹堡。这个造型在日间的评分大概有7.5分。我的话是觉得这个造型和这个价格根本就超棒的。谢老板跟格里夫一样爱钱，所以都把钱当武器丢，很合理。然后特效也做得很细节，很好。唯独我觉得只有这个战败动画比较可惜，但这造型台气球宝石我觉得还行，至少这个战败动画还是有点动作的，所以我给满分10分。